为庆祝澳门回归祖国17周年，澳门拉丁城区幻彩大巡游在今年12月4日举行。Viva 仔会同大家进入山海经的奇幻世界。今年我哋会同时由大三巴牌坊及议事亭前地出发，沿途遇到传说中的奇异物种及神明都会加入呢次旅程。最后一齐嚟到塔石广场，参与一场站爱、和平、文化共融的派对。更多详情请浏览大巡游网站及 Facebook 专页。12月4日，一齐跟住 Viva 仔出发啦！